高雄空军官校一架 AT3的教练机，昨早起执行任务训练的时阵载落，23岁少尉齐大军不幸来殉职。住伫新北市新店的家属，第一时间赶来高雄的公山处理后事。目前遗体已经送到私人的墓仔园。早起，国防部长邱国正嘛到高雄慰问家属，讲一定会来彻查到事故的原因。国防部前部长彭世宽嘛伫面册讲，进前就建议爱甲老旧的教练机甲淘汰掉，但是这计划互按下放边啊咯。对其现场清出大量的浓烟，对天顶看失碎地点有飞行机的残骸，这伊嘛落伫边的农地。驾驶这台 AT3 教练机的23岁下官少尉齐大军嘛不幸殉职。家属第一时间对新北市新店老家赶到高雄市立殡仪馆，伫军方人员的陪伴，妈妈的眼神真悲伤，未看囡仔上尾一面。解剖验尸结束了后，齐大军的遗体航运登去公山私人墓园。国防部长邱国正今日嘛落南到官校，搁去墓园哀悼。前国防部长彭世宽除了伫面册表示唔甘以外，嘛表示要有同学提议国军10年军机增建计划，建议甲老旧的军机换掉。所幸伊唔是优先项目，方坑咧无受重视，感觉真无奈。即摆服役38年的老军机发生坠机，互少年的下官大汉的过身，嘛互人感觉真唔甘。华视新闻看起来，赶快订阅我们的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最新最及时的资讯要提供给你。